T8 LED 燈盤 T8 LED 暗裝棱鏡膠板蓋燈盤，暗裝燈盤框邊承托在龍骨支架上，並掹住鐵線吊頂。T8 LED 暗裝底盤，暗裝燈盤面板，平面膠片板燈罩。燈罩面板有多款可供選擇，燈罩易拆易裝，按住彈弓鬆扣，扣好一個再扣緊另一個，扣好之後再輕輕按下燈罩蓋面板。如需要打開燈罩，只需要輕輕拉開面板。燈光穿透率達98%，燈光效果極佳。另一款格柵燈盤，易拆易裝易維護。極佳的燈光效果唔刺眼。承接拆舊換新照明工程，歡迎來電聯絡91808452。